“13五”圆满收官，“14五”全面擘画，新发展格局加快构建，高质量发展深入实施，全面小康，摆脱贫困，是我们党给人民的交代，也是对世界的贡献。各自由贸易试验区、海南自由贸易港蓬勃兴起，沿海地区踊跃创新，中西部地区加快发展，东北振兴蓄势待发，边疆地区兴边富民。C919大飞机实现商飞，国产大型邮轮完成试航，神舟家族太空接力，奋斗者号极限深潜，中国以自强不息的精神奋力攀登，到处都是日新月异的创造。中国不仅发展自己，也积极拥抱世界，担当大国责任。家事国事天下事，让人民过上幸福生活是头等大事。2025年，我们将全面完成“14五”规划。中国式现代化的新征程上，每一个人都是主角，每一份付出都弥足珍贵，每一束光芒都熠熠生辉。抖音。